今天来罗东彻场，那你看到这些设备啊，这些设备呢，主要是开一间早午餐的设备。那我们今天总共来3台车，5个人，今天一定要完成所有任务，从罗东移到杨梅去，从这边茶几、封口机、游理台，还有卧室冰箱，还有洗手台、煎台、静电机组，还有油炸机。还有这个小冰库，有没有？洗手台、工作台，这些必须都要移过去。那等于这一间店全部直接移到杨梅去，开一家店不需要用到全新的，用到漂亮的2手，需要在这边换就购买。